跟着一路尾随。 究竟有多么不方便的事，不是兄台吩咐的说，有江湖再见。哎，我这不就来见你了？无聊。老问，看人家。 谁还能逼你更蠢？别学你师傅啊，好吃懒做。吃你的瓜子吧，把你的荷包给我，不给。后悔。这潇洒倜傥的温客行，什么时候这个怂样啊？哎呀，周子舒。哎呦，阿旭。